大家好，我是老王，今天是2024年1月10日，大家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我来告诉大家，今天是第四个中国人民警察节啊。今天呢很荣幸被肇庆市公安局邀请来到现场，来我带大家一起看看他们警察节是怎么过的啊，都在干些什么。来，走，跟上我的镜头。兄弟们，带你们体验一下咱们交警叔叔的警车啊！我带你们去看点真家伙，大家来猜一下都是什么真家伙，来跟着我镜头。